讲到骗术的事件，即马高雄市政府也逼出性骚扰事件。这消防局正复习一名查甫的公务人员，今日透过这家属出面指控，讲伊的主管会甲忘形砍等等的一寡行为，内部申诉等2个月也拢无消无息。即期这市政府根本无在调保护员工。其实就是求助无门，讲无所在求助，讲出这2个月心情。这个查甫人的牵手是公务人员，伫高雄市消防局正方式服务。今年3月底打电话，甲伊翁婿口讲，休豆的时阵，互伊的直属长官头忘刑砍甲医生。申诉了后，消防局成立性别委员会调查，但2个月也是无结果。申请换办公室嘛无互重视，搁发现性别会人员有直属长官熟识好朋友。同侪的议论无可厚非，加害者还在同一个办公室，也在议论，完全没有把这件性骚扰的事件当作一回事。对于公务机关的性平会已经完全丧失信心，所以呢，下午就到了警察局派出所去做了报案的动作。加上这期市政府无法度保护家己员工，决定解雇。市议会国民党团嘛，这期市政府性别办公室敢若设计，性别会嘛无依照规定2个月内完成调查，造成当事人更较大的伤害。消防局受理性骚申诉案后，即采取补救措施，并无记者会指控拖延2个月未处理。市政府是讲收到申诉是4月11日，报告一定6月初5公布。法院指控拖延2个月无作为，当事人要求有独立休豆的空间、调整工作地点的请求也拢有达成。根据了解，涉案的主管伫今年2月已经提出申请，要伫7月退休。3月底甲当事人少年所发生冲突，好亲像霸凌性骚扰案。市政府表示，若是指控是事实，原来依照规定处分。性别办公室已经启动调查，查清楚专案处理过程是毋是有疏失。记者综合报道。